工作流程可以变成很自动化。比如说，第一个自动抓到今天日期，我可以用 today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哈，我可以下拉清单，比如说你的件，假设你今天是普通件是5天，急件2天，最速件1天。好啊，如果我今天选这个最速件的话，它会自动把日期带出来，到货日期。另外的话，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呢是普通件是5天之后，但是5天之后呢，假如公司没有上班，应该要再顺延2天6日嘛。我今天礼拜四五，然后6日不上班，哎，所以顺延。所以假如说我今天要顺延的话，你会发现5天之后呢，本来是应该22号，现在变24号，那你要怎么样刚好可以顺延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这地方的话。所以这里的话，哈，我们单下拉清单，哈，怎么做？第一个啦，当然，诶，我这边会有个邮件的一个这个什么呢？邮件的一个名称，这边已经定义好了，哈。那这个名称的话呢，我可以利用什么资料？我前面讲过，你可以啊，跟你讲，应该是从那个啊，对，资料里面的那个资料验证，资料验证里面的话呢，找到清单。那我们资料来源从性质这个区块来的。啊，然后另外的话呢，如果你希望邮标放上去呢，它可以告诉你几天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提示讯息。那这个所谓提示讯息，就是跳出类似像这样的啊，就是说明一下，好，然后按确定一下，这边就下一下。那客户的话呢，当然他打电话进来，你可以问他说啊，你的客户编号是几号啊？比如说006，那最好是可以自动带出他其他的相关资料。另外的话呢，他问，那你问他说啊，那你要订什么东西？商品编号给我一下，哦，他自动带出序号跟他的品名，哦，比如说这边的话，我就订了一二三，那数量的话呢，告诉我一下，哦，最多可能5个了啊，假设，哦，然后我就点完之后，他会自动去总计。那总计完之后呢，最好的方式是怎么样？就是旁边有个按钮，按下新增资料之后。它可以帮我把资料存在销货明细里面，好，然后呢，自动怎么样，帮我把这个单子清空掉，并且哈，把这个单号哈加一存回去。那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单号是 S 啦，假设啦，一定里面有那个英文有数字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直接加一不行，因为它是现在是一个文字哦，因为里面有文字就不是数字了，所以你变成你可能处理的方法特别注意哦。demo 一下新增，就是把什么这些资料记录下来，然后并且把单号加一，那你可以看到销货明细呢就自动把刚刚的记录加在这里。OK 哦，而且是还蛮完整，啊，里面当然它如果有几笔资料，这边有商品标，所以逗点一二三定几个。OK，那你可以根据哪些商品定出几个，你可以再反查啦，反正金额那些其实也可以算得出来。好，OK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完成这些项目啊？请各位稍微了解一下这个逻辑啊，待会我们再逐一来看一下这个销货单里面的一些相关细项，尤其是最后哦，哎，假如又有人打电话进来哦，然后哎，最好你看看，其实这个流程就还蛮顺的，好啊，最好是。你将来资料还可以保护起来，最后其实我这个是整个都把它保护起来，就是都不能改，其他里面的公司这边也看不到，哦，按下新增，哎，这边又一笔了，OK，哦，而且应该没有问题，所以其实等同就是拿 Excel 来当资料库了，有点像一个进销存系统了，OK，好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。